老公天天不是出去喝酒，要不就打游戏睡觉。我给他画个假伤口，看他一会儿醒来啥反应。老公，老公，老公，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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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点！我告诉你个好消息，告诉你个好消息。你说好什么？就是那啥，我之前不跟你说，我想那个看好那车了，你记不记得？嗯，就是那个宝马。嗯，哎呀，咱可以有钱买了。啊？不用羡慕别人了，走走走，赶紧去跟我去提车吧。你做梦了？我做什么梦啊？真的？啊？我有钱了。这回咱可真是就一下有钱了，太幸福了。买完车然后去看看房，走。干啥？你这这么讲啊？没呀。那哪有钱了？哪里钱？那看，卖了一个。是卖的是啥？干啥了？卖了一个腰的。啊？啊？疼。疼。那个。走啊，没事，这值，值了。换个房，换个车，不值吗？疼！走啊！你怎么不卖你了？卖我的干什么？卖我的，我不得拿这个去买房买车，我不得享受生活吗？走！那啥，你也享受生活？你卖我？走啊！你卖不？疼！哎，那哎，正好这正好来，你正好你那啥，你也不用，以后也不能喝酒了，也不能熬夜了，这不也挺好的吗？然后还又换房又换车，多美呀，这生活呀，啊，美不美？你干啥你啊？啊，你好这么干吗？就为房为车，你卖人腰子？咋的？啊？那不卖你的，是卖谁的？还能卖我的呀？你一天一不着家，又喝又熬夜又吃喝，你这样以后不好了吗？也不用吃，也不用喝酒了，也不用出去玩了，也不能熬夜了，然后这样咱俩生活还改善了，一举两得，怎么还不行吗？啥也干不了了，疼，哎呀，走啊，我不去看房看车呀，不去，你把腰换过，我怎么还给你啊？哎、那你我跟你说，你以后还去不去喝酒了？啊，还去不去喝酒了？喝啥呀？就这造型了，还喝啥呀？没，还有一个还能去喝，你喝完之后，下次那个我就直接换别墅。你拉倒吧！哎呦呦呦，疼！哎，不喝，要不玩？哎呀，有长记性没有？喝也喝不了。长不长记性？哎呀，长！哎呦呦呦，疼！哎呦。